公司为迎接新来的大领导组织聚餐，你作为一个新人却被人事部安排在领导们的主桌上，你会怎么办？如果我被安排到主桌上，第一呢，就是我觉得这是一个机会，能表现自己，提升自己。第二，我在这一块我觉得更多的是我要做好的是我应该去帮哪一位领导，或者应该帮去哪一个我的上司，帮他做好怎么样子的一个服务，比如说帮他倒一下茶水啊，拿一下东西啊，或者沟通性的说一些话，更多的可能是去做服务吧。我想先问一下阿姨，阿姨您觉得您儿子的回答如果是十分是满分的话，你给他几分啊？十分有点太满了，九分吧，因为我儿子在他的日常生活当中，他也会经常跟一些高端的那个领导、客户啊、朋友在一起，然后他也是这么做的，所以说他今天的回答也非常让我满意。对于于欢的回答，我其实是给他打十分的。第一，他清楚他为什么能上这个桌，对吧？肯定是他表现优秀，或者是他是迎来了一次机会。那第二呢，就是说他作为这桌上的一个员工，然后剩下的人的层次情况他都想去提前去做了解。第三，就是他去做服务，如果作为一个底层员工参加这样的聚会的话，肯定是要先从服务端切的。所以我觉得他的回答其实是非常有逻辑、有层次，也考虑比较全面的，我是这样认为。首先我觉得于欢这个年龄他答出这个已经是超出普通的同龄人了。如果说加一点，你可以多跟人事部沟通一下，有没有什么需要我注意的事项，哪位领导需要我特殊关注，不用靠自己观察，因为既然是人事部安排，他一定是有用心的。到这里呢，于欢，我们的第二环节马上就要结束了。接下来我们看一看三位企业家会作何选择。阿姨，对这个结果您怎么看？对这个结果，我也是那个心里有准备的。来的时候我也是在鼓励我儿子，我说的如果要是全场都灭灯的情况下，也是给你一次成长。那您觉得今天咱们于欢最后的这个结果问题出在哪儿啊？可能是没有跟他就是对口的企业对接吧。我觉得这是一个，还有一个可能就是和于欢的学历有关系，可能有的企业，如果您是老观众的话，应该知道有的企业他在招聘的时候对学历是有严格要求的。我个人觉得就是于欢，你对于你自己的能力已经把控得很清楚了，在舞台上没有求职成功不代表舞台下没机会，所以说你现在，我个人觉得你今天全场表现我都特别的满意，应该是在你这样的学历背景和这样的资历起步，你具备了这个时代年轻人该有的独立担当，包括呢想扩大认知的意识，只是缺一个机会。所以在舞台下好好跟我们企业家交流一下，看看能不能有更好的机会提供给你。刚开始没有发掘出来他的一些其他企业家发掘出来的一些能力，到后来灭灯以后，我感觉他的这个在活动策划还比较有经验的。然后我们其实有对口的岗位，然后比如说我们在线下的那些商业活动的一些策划是比较适合他的。虽然灭灯了以后，但是如果在线下然后还有需求的情况下可以再找。在个人的知识水平上一定要抽时间去提升，既然你去自学了那么多的课程，自我去钻研了那么多的系统和知识。谢谢你，于欢，再见。